大家好，我是欧玛。发现呢，很多人对于星座都非常的有研究，而且呢，十二星座都有自己的一个装潢风格的偏好。那到底适合十二星座的装潢风格长什么样子呢？想法凭感觉做事，然后又很喜欢自由自在的风象星座，双子、水瓶、天秤，他们非常善于与人沟通，然后同时又很 care 对方感受。在空间上呢，他们虽然期待一种与众不同的创意，可是呢，他们同时也非常在意家中的这些家人的需求。所以比起传统的居家摆设呢，他们可能也会去 follow 一些最新的流行概念。像采用呢混合的材质和多种的颜色，或者是呢可以使用可以随意拆解、重组、加装成板的家具，或搭配目前最流行的画或者是摆饰，就蛮符合喜欢出其不意的风象星座们，可以创造出独具特色的风格，也随时保有新鲜感。水象星座呢包含天蝎、巨蟹、双鱼。那水象星座呢通常感情比较丰沛，然后呢也比较浪漫，想法比较天马行空一点，所以呢家对于水象星座来说是实践不分浪漫的场域，生活上呢也会希望比较有情调跟仪式感一点。像温暖的田园乡村风格，还有大大的厨房跟有质感厚实的木头家具，或者是种满花草的阳台，都很令人放松，充满着家的味道，也符合水象爱家且充满仪式感的形象。火象星座呢，包含白羊、狮子、射手。火象星座呢，通常给人一种充满活力而且有自信的感觉。因为呢，平时的个性呢是比较直率的，而且急躁，所以呢，太过繁复的设计对他们来说会觉得比较绑手绑脚。在家具上面呢，最好就是实用、简单而且耐摔。而且呢，也因为好胜跟爱面子，所以呢，开放式的空间放置一两样设计比较大胆的家具，搭配呢简约的北欧风格，会让他们觉得有展现到，但同时呢又感觉是舒适自在的，里子外子都顾到了。最后一个呢是土象星座，金牛、摩羯、处女，那他们的个性呢通常是比较保守简单的，是稳扎稳打的代表，因此呢太多颜色或者是图腾的元素呢可能会让他们觉得过于复杂。土象呢偏好沉稳而且具质感的设计风格，认为经典会永流传一定有它的原因跟价值，大地色系或者是怀旧的风格很对土象星座的味，像是传统古早的居家摆设，或者是有复古风的装潢，都能让他们有一种疗愈放松的温暖。不知道呢，讲完以上的风格有没有正好切中你的星座？像我自己是风象的，真的就是很喜欢去看一些最近流行的一些画或者是摆饰，然后呢在家随时更换一下，就可以去改变家里的风格跟味道。那有时候朋友来如果看到然后有称赞的话，我也会觉得很有成就感，被受到肯定的感觉。如果是风象的你跟我有一样的感觉，赶快在下面留言一下，看你最近最喜欢的摆饰是什么，让我也一起参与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要赶快按赞加订阅，然后呢赶快在 FB 帮我搜寻一下欧玛风格地产笔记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